再来的话呢，这一题哦，那个505这一题，登革热的那个病例的统计哈，它这边有一个 CSV 档，那个 CSV 档我是把它直接放在云端上面，如果需要的同学自己到那个我们的一样证照考试里面的这个哈，截取分析里面啊，不过我把它重新命名叫 Read 305，因为它同一类都叫 Read，啊都 CSV 会重复，所以加一个。那个名称，那把这个档案下载下来。那首先的话呢，这一题啊，你把它下载，我把它打开好了，因为好像下载过了这个哦，这个档。那打开来之后，各位可以发现哦，这里面的话，总共呢会有总共26个栏位。不过实际上哦，这26个栏位哦，不见得每个都会用到。也就是将来啊，这有点像以后你们在工作上面哦，人家给你一个 raw data。啊，这个 data 里面呢，可能你需要的栏位啊，就那几个而已。OK，而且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啊，它需要你做什么呢？我们大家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啊，它希望呢，你把这个档案读进来之后，然后做以下的总共4个事情，包含第一个呢，它说以递增递减啊，显示那个。居住的那个县市的那个病例人数，也就是说呢，全台湾有病例的，那我希望找到哈，这里面的话，病例人数最高到最低，帮我做一个递减排序。好，OK，那怎么做递减排序？那必须用 Python 来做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哈，就是把那个什么呢，感染来源的国家，应该是感染病例人数最多的5个国家，这个国家应该是它从哪边？进来的吧，就是他飞回来是从哪边染病还是怎么样？反正他意思就是找到那其中应该各位可以打开来哈，里面应该会有一个栏位叫做什么呢？叫做感染国家。OK，然后是否境外移入？哎，对他，所以他等于是说感染那个人他是从泰国回来的。OK 哈，然后这边应该有一个栏位名称是他是住在哪一个县市吧？哈，哪一个县市的话应该是在县市啊，在这里。居住县市，OK 哈，所以这边的话有2个栏位确定是要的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就是，如果是台北市的话，那台北市各区的病例人数，OK，然后最近的台北市最近的那个病例的日期在哪里？所以基本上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台北市的，所以基本上要找到的是住在什么？这边一定要县市是台北，而且。就是先台北啊，留下来之后的话呢，再来才是那个留下区啦。所以如果以前你没有筛选的话，那当然以前在 Excel 啊，不过以前有之后我们不是用 Excel，我只是用 Excel 示意给各位看。那当然如果你要找的话，你可以用资料里面的筛选里面当然你可以留下什么，留下把这个打勾全留下台北市的嘛。那剩下这边不就是我们要的啊？看你要哪一区，比如说你要针对是士林区好了。哎，士林区就全部留下来了，OK 哈，哎，不过问题是在那个 data frame 呢，也有一样的功能哦，所以请各位哈，你在 Excel 能做的 data frame 的全部都能做，只是说你要找到底在 data frame 的语法应该怎么去下，OK 哈，所以这个特别注意哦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如果我要做完哦，像这边的题目，还有最近出。如果说我今天呢要做完这4件事情的话，当然我们用程式是这样写的哈，最后。